快乐多快乐宝贝爱唱歌。2016年七巧板特别节目《快乐宝贝爱唱歌》开始了，来自全国30个合唱团队的上千名小朋友将要在七巧板的舞台上放声高歌，唱吧唱吧，唱出孩子们心中最喜欢的歌，唱吧唱吧，让我们在快乐的歌声中共度美好时光。七巧板《快乐宝贝爱唱歌》。来自贵州省地级市的缤纷鸟合唱团的孩子们都有一个五彩缤纷的梦想，那就是带着他们最美的歌声飞到北京，再次在七巧板快乐宝贝爱唱歌的舞台上绽放他们的美丽。这次他们特意准备了一首根据彝族民歌音调创作的儿童歌曲《彝家娃娃真幸福》，他们将要用非常具有彝族韵味的表演向我们展示彝家娃娃们的幸福生活。欢迎小朋友们闪亮登场，小朋友们都身着彝族的服装，他们带来的曲目就是彝家娃娃真幸福。
朋友们，好漂亮的服装啊，动一动还会响是吗？那你能给我介绍一下身上的这个服装有什么特点吗？我们这个服装是彝族的。是彝族的，彝族的小朋友都会戴银饰对不对？是的。然后脚上的这个会响吗？会。让我们听一听。穿上这样的银饰，然后有铃铛的银饰，让我听听你们的声音在哪儿呢？啊，好好听啊！这样唱歌的时候就有铃铛跟你们一起来唱歌，跟你们一起来跳舞，对不对？对。好，我们再一次把掌声送给这个可爱的团队，谢谢你们，真棒！金小板，快乐宝贝，爱唱歌。丽景天地少儿艺术团里的每一个小朋友，都像是春天里一株可爱的小草，他们总是充满了快乐和希望。这次来到七巧板演出，他们准备的歌曲是和绿色和小草有关的。瞧，他们练得多认真呐！他们希望通过自己的表演，让更多的小朋友们都能够爱护小草，爱护大自然。好，掌声有请他们闪亮登场。他们带来的曲目名字叫做《小草说》。姐姐，你听是谁在说话呀？那是小草，我们不能踩它们。听，那是谁在说话？请不要踩我们，好吗？谢谢。哦，那是他。编排的真好。那如果你们就是一棵小草的话，你们想说什么呢？那边那个小朋友第一个举手了，就是他。我想让大人们不乱踩小草，要不然大人小草踩小草的时候，小草会疼的。嗯，真好。所以我们每个人都要爱护每一棵小草，对不对？对。真好。我们再一次把掌声送给我们这个可爱的团队，谢谢可爱的小草们，谢谢。小来吧来吧，一起来唱吧。大家好，我叫张雨飞，今天我给大家
鸡鸟，阿鸡阿鸡，它在笑它，葡萄成熟还早得很呐、啊，现在想来感谢。大家好，我叫戴洁仪，我表演的歌曲叫小海螺。小海螺呀小海螺，可爱唱的都快乐，海螺海螺呀，唱的是什么？竖起我的小耳朵听呀听听，哗哗哗哗哗哗，哦，唱的是那大海的歌。大家好，我叫刘一月，我表演粉刷匠，我是一个粉刷匠，粉刷粉凝胶，我要把那些房子刷得很漂亮，刷了房子又刷墙，刷子飞舞猫，哎呀，我的小鼻子变呀变了样，谢谢。大家好，我叫张雨曦，我演唱的歌曲是《红星歌》。红星闪闪放光彩，红星灿灿满胸怀，红星是咱共同的心，党的光辉照万代。红星是咱共同的心，党的光辉照万代。大家好，我叫王英熙，今年七岁了。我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首歌，歌的名字叫做《小猫跑跑》。小猫小猫跑跑，喵喵喵，跑到河边找找，喵喵喵，边找边在叫呀，喵喵喵，抓是呀抓子呀，瞧瞧瞧，瞧瞧瞧，喵喵喵喵喵喵，小鱼没有抓着呀，起个胡子翘，翘翘翘呀，喵喵喵喵喵，小鱼没有抓着呀，起个胡子翘。蓝宝宝合唱团是由一群4到6岁喜欢唱歌的小宝贝们组成的，合唱团的老师们都非常专业，他们总是以各种各样的方式培养孩子们对美的感受力，激发孩子们丰富的表现力和创造力。小朋友们通过排练、录音、录像、演出等活动，不仅增强了团队意识、合作精神，也培养了他们的自豪感和集体荣誉感。掌声有请蓝宝宝合唱团的小朋友们登场。蓝宝宝合唱团的小朋友给我们带来的曲目是《飞的故事》。飞，这个样子飞，妈妈飞。
就是你唱两句这只小鸟，来，再见翱翔，再见翱翔，预备走，再见狗熊。哎，你飞太高了吧，你都飞哪儿去了？飞外太空去了。都飞外太空去了，我觉得也是，都穿透到外太空了是吧？你们都飞起来了没有啊？飞起来了。哎呀，太棒了。我爱吉小班。八骏同声合唱团是以蒙古族、汉族、回族和达斡尔族等四个兄弟民族的小朋友们组成的和谐大家庭。他们的演唱作品主要是以蒙古族传统民歌儿歌为主。八骏同声合唱团的创始人和指挥老师思琴是一个有着19年工作经验的合唱教师，在他的耐心指导下，八骏同声合唱团已经成为呼和浩特地区非常活跃的一支少儿合唱团队。请欣赏八骏同声合唱团的孩子们为我们带来的曲目《那日那夕》。歌从一开场大家就在睡觉哈，然后就慢慢的醒了，唱的特别好。我还有个问题想问问你们，什么叫做那日那夕是什么意思呀？那啦那啦那夕，
太阳来吧。哦，太阳来吧，太阳来吧要干什么呀？太阳来了，太阳升起来了，小朋友就可以唱歌，可以跳舞了，是这意思吗？对。啊，好的，就是那日那夕的意思哈。我爱吃小板，新小板，快乐宝贝，爱唱歌。深圳非常童年合唱团的孩子们，年龄最小的4岁，最大的已经8岁了。年龄不同，他们的性格特点也不一样，有萌萌的、活泼的、小清新的、酷酷的，还有喜欢搞怪的。今天他们带来的是根据当地童谣改编的一首歌曲，在这首歌里既有传统曲调，又有时尚旋律，更有孩子们快乐的表演，让我们拭目以待吧。今天我们非常童年小合唱团带来的曲目是《合家公鸡合家欢》。来，刚才我们导演还跟我说，
你在台下的时候说还有个秘密要问我。月亮姐姐，你不是在天上吗？怎么跑到地下跟小朋友玩了？我母鸡呀。但因为很多小朋友都说月亮姐姐是不是白天在地球上主持节目，晚上就住到月亮上去了呀，所以我就是月亮姐姐呀。我爱吃小饭，来吧来吧，一起来唱吧。我叫张子涵，我在唱《秋风拍手歌》。如果感到幸福你就拍拍手，如果感到幸福你就拍拍手，如果感到幸福就快快拍拍手呀，还能大家一起拍拍手。如果感到幸福你就点点头，如果感到幸福你就点点头，如果感到幸福就快快点点头呀，还能大家一起点点头。嘿，我叫王婉轩，我唱虫儿飞。黑黑的天空低垂，亮亮的繁星相随，虫儿飞虫儿飞，你在思念谁？天上的星星流泪，地上的玫瑰枯萎，冷风吹冷风吹，只要有你陪。我叫李张月，我唱亲爱的小猫。喵喵小花猫，啊呜啊呜小花猫，亲爱的小猫，喵喵喵，我的好宝宝，我的好宝宝，啊呜啊呜喵喵喵，我的好宝宝。大家好，叫卢宇慧，我唱对不起没关系。我和小刚在一起做游戏，一不小心我把他绊倒在地，我急忙的扶起他，说声对不起，他笑着对我说没关系。大家好，我叫李佳豪，我今年六岁了，我给大家表演一首曲目是金孔雀轻轻跳。金孔雀轻轻地跳，雪白的羽毛金光照，展翅开屏河边走，白家的竹楼彩虹绕，白家的竹楼彩虹绕。喵喵合唱团，好有趣的名字，因为是小朋友们第一次来七巧板唱歌，而他们将要演唱的又是《小猫钓鱼》这首歌，所以就起了喵喵合唱团这个可爱的名字。小朋友们仔细观察小猫的一举一动，自己编排出很多小猫咪的经典动作。经过老师和小朋友们的共同努力，歌曲《小猫钓鱼》的故事表演就要呈现在大家眼前了。接下来请欣赏喵喵合唱团的小朋友给我们带来的曲目《小猫钓鱼》。
有一个那个小男孩的表情特别好玩儿，就是你太萌了。虽然站在最后一排，但是我们仍然看到了他非常可爱的表情。哎呀，请问，请你做几个小猫的表情好不好？高兴的小猫，高兴的，生气的。哦吼！太可爱了。我爱吃小饭，新小版快乐宝贝爱唱歌。